朋友们好，哎，这个猴哥这不是那天受伤以后，这两天有点忙活，完了就没发视频，所以在这也抱歉了啊，大伙儿抱歉了。我刚才我这准备上沃尔玛里头去买点东西，买点鸡蛋什么乱八七糟的，结果到这块儿那个下雨出不去，我也没带伞。哎呀，我就想我说坐这跟大伙儿说说话吧，因为这两天呢，小左昨天回来也跟我说说妈。那个好几个网友了，给他留言了，问这个猴哥这个伤病情况，完了还有告诉一些说是注意方法的，完了我一看那个信息下边也留好多言，我也没来得及回呢。这两天吧，本来我寻思等晚上安静以后，我就跟大伙说说话，完说一说，结果呢，这可能是这猴哥一受伤了，一下子就是不出去忙活了，完了这个安静了，我就是疲乏劲就上来了。就晚上七八点钟就困得眼皮都挑不开了，就躺沙发上，我寻思我睡一会儿起来，到时候起来再跟那个大伙介绍一下，说一下这几天的事儿。结果躺下去呼呼就睡着了，睡着到半夜醒了呢，一看这么晚了，这一说话又把大伙都吵醒了。完了这两天呢，也是陈猴哥受伤以后，那前两天嘛，我就跑了给退这个客户退押金呐、啥的，哎，这些客户都可好了。猴哥说这一定得说这说点话，表达表达谢意呀、你说这些网友朋友们也是都关心猴哥，还有这些客户也都特别特别理解，真是特别感谢。退押金去啊，退有的呢就不退，说等着猴哥好了以后再干。我说这个毛病啊，这个大伙都说了，怎么伤筋动骨得100天，这不最快也得2个多月。完了就说没事儿，有的呢就是给退了，还有2份没退的，一个是一对那个好像是香港的老大哥大姐，昨天打电话的时候我说去给你把押金送去，把这个定金送去，大哥大姐就说不用，等着吧，不急，就等猴哥。还有一份呢，就是一个小刘先生啊，那天呢就是第二天第三天我去一趟他家那个锁门去，没有人，我打电话他没接，现在诈骗电话多，他可能以为是那个啥，就是没用的电话呢。完后来给猴哥发信息了，说是不着急，你先养伤养病。所以就是这两天呢，我就跑这个事儿了，白天跑完了，家里这个事儿也比较多，所以呢就是你看我从做视频开始到现在吧，几乎没断更过，就是断更过一回两回是因为有事儿，有一回是我记得是睡觉睡过头了，还有一回是因为清明节那次是纪念什么活动啊，完了我没发视频，好像这么长时间这3年多就这2回没发视频。完还有这回这确实是就好像可疲乏了，晚上躺那块就睡着了，完就没跟大家说话。我在这里呢，我也就是今天吧，匆匆忙忙之中，我先坐这说点儿，也代表猴哥吧，代表我们全家对这个网友朋友们表示感谢啊，都大伙这么关心猴哥，完了也跟大伙说一下，猴哥没啥事儿，就是养一段时间就好了。你看，昨天呢就是那个猴哥客户谦哥谦嫂来了，完还给猴哥送了一个那个缠腰的那个腰带，就绷着的。就把那个肋骨那块那个腰带是一个医用的专用的，上面带一块钢板，就是固定到这肋骨这块。我这录了一小段视频，一会儿发给大伙看看啊，就那个东西。阿谦哥你热情来给我们送那啥来了，给猴哥送那个绑带，还给送那么多吃的在那边放。他咳嗽啊喘气，他那个骨头茬的那个移动会小，讲愈合会快一些。对，阿杰哥是医生，讲这个大伙也知道这个东西怎么做。钢板可以把那个就稍微固定一下。对啊，我当时带了半个月，翻身喘气说话疼。对，没错。你就起来下的时候，他给你示范一个，就这样。哦，这个好，这个对，这屋里有2个，它就是那种简易的绑腰的，这个还关键是有这个片，这个质量好，这样的让它那个就是后头不会活动嘛，它就不会那么疼，稍微好一点，就这么缓，因为它刚好，缓住喘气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束缚，这样。完了也告诉了那个人谦哥吧，原来是北京医院的医生，他说的这个毛病啊，只能是你就是慢慢养就好了。他前段时间走楼梯就在外边台阶上摔了一下，也是把这个就是肋骨这摔裂了。
栓裂养了一个多月吧，这是现在可能刚好完，这一看猴哥受伤了就赶紧过来告诉猴哥方法，完给拿的那个药膏还有就是那个绑带什么的让他固定，就是教他一些方法，完他还告诉他说的你就吃这个，一个是维生素 D3， 一个是钙片，他就是摔那段时间他就吃这两样药了。完我说猴哥呢这段时间吃的是啥呢，就是我回国带来的两盒那个沈阳红药药片我给他吃呢，还吃一个就是这边那叫什么啊味道啊一个止疼药，止疼加消炎的，吃这两样药呢，别的没吃。还有前天吧我上那个中医呢，老中医那儿，我说就问问看看有没有黄瓜籽儿，这好多朋友也告诉了，还有我们东北那边也有那个说法，就说吃黄瓜籽儿好使，就是像筋骨什么有问题了，摔伤了摔裂了，就是黄瓜籽儿说是接骨的。完我就寻上那个中药铺看看嘛，那个花店或者是那种子商店啥也有黄瓜籽儿，但是一袋里头就几粒儿，就好像也就十多粒儿吧。还有一个我怕那种子商店里边的它是不是加了一些防腐防虫的药啥的，完我说上中药铺看有没有，到那老中医那呢，老中医就笑了说的哎呀没有，那个黄瓜籽儿不是中药，那个我们这只有冬瓜籽儿没有黄瓜籽儿，他说的你吃不吃啊到时候它也好，这个骨头坏它跟气不一样，你要是气短气了那不好，得需要调理，这骨头那个裂味了啥的那都没事，你治不治它都能好，它自己都能好，只不过长短。他说要么过来看开点药，我说这我们家这猴哥这是个犟种啊，不干呐。头一天我们说上医院去了，就是摔那天呢就上医院去了，哎，上医摔那天没去，说啥也不去，就说没事没事。哎呦，我都没叙述他摔这个过程。他摔完了之后吧，没说的，我原本说大江大河都没咋地，小河沟翻了船。你说上树十多米高没啥事儿，还威风凛凛的搁上砍树，咔咔的。完了，这就那天给这客户那个架子，就是像门框那么高一个架子。他可能也是大意了，那个架子上那个木头横梁啊可能年久就是糟粕了，完了踩上去以后一下就断裂的摔了。那功夫我还没在跟前儿，我在前边跟那个女房东聊天呢，我俩说话呢。完后来这个房主就出去喊我说猴嫂你过来，也是网友人可好了，也给他们整的我猴哥就觉得过意不去呢，你说给人家干活还弄伤了，完了自己觉得可过意不去了。那个客户也是总要来看猴哥，我说先别来，猴哥都觉得挺过意不去的。完来是那个后来就这么回事，当天他不上医院去嘛，完回来以后这一宿疼就吃这个止痛药，还吃沈阳红药。第二天我说去也不去，后来晚上了，疼厉害了，自个儿念叨，这可能是那啥了，骨折了。完后来女儿说的，她听了，这跟着上医院去了。完一拍片一照，是骨折了，骨折了。说是那个也没给看片子，也看我那个外国医生啊，还挺好，两个多小时吧就看完了，就拍完片了 ，X 光。后来他都转到家庭医生的了，那天是周五，完这个家庭医生也不上班，我那天来我说，周六周四那天嘛，完我上家庭医生那了，后来家庭医生说周一你来看我，今天是周一嘛，今儿个下雨，外边下大雨，猴哥也不去，哎，这好了都见好，今天状态好多了，完了那个，今天我约明天再上家庭医生那看一看。看个片子是到底咋回事？那两天也是啊，就那个姑娘还有儿子他们就查网上说，这有可能这个骨折容易戳到这个，他是左边这面嘛，又查到其他器官，影响出现什么气血胸啥。昨天那个谦哥来也说是你这个要是有可能查到那儿，但是看他那状态，说那种几率也很少很少的。所以说我就放下心来了，反正今天状态就好多了，比昨天好多。这我今天也是在这块着急忙慌的，我就跟大伙说一下啊，因为一会儿我回家还得忙活做饭啥，捂着完了到晚上可能七八点钟我又困得睁不开眼睛了，又不能说话不能做视频了，我就现在赶紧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两天没发视频，完了也把猴哥这个情况跟大伙通报一下，跟大伙说一下啊，
特别特别感谢大家，感谢大家啊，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对我们家的关心，猴哥应该没啥事儿，我请大家也放心。哎，再次感谢啊，我就先说到这儿了，这鱼也小了，鱼也小要停了。嗯，我出去赶紧买点东西。这两天吧，我说这个儿子那边我也需要这跑一跑，因为那个月嫂到期了走了，完我儿子也回小镇上班了，所以就是我们亲家母这黑白搁这熬着呢。哎，这晚上小孩一宿一个来小时醒一阵，一个来小时醒一阵，哎，也是多亏我亲家母在这了，说我就是下午我过来换他睡一会儿觉。哎，好，一会儿我再放一个我大伯大孙子的那个小视频啊。好嘞，谢谢大家。